2022年1月15日中午12点，南太平洋岛国汤加发生超大海底火山喷发，产生的海啸瞬间侵袭了整个太平洋沿岸地区。有相关的中国气象学家指出，汤加火山可能是自1991年菲律宾皮纳图博以后最为严重的一次火山喷发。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这次的火山喷发威力有多大？简单的说，其释放的能量相当于1000颗广岛原子弹。要知道，一颗广岛原子弹的威力在1.5万吨 TNT 当量，而1945年8月6日，美国投下的小男孩原子弹瞬间就把日本的广岛夷为平地，造成了7万多人的死亡，建筑全部遭到毁坏，甚至有人为了避难跳入水中，也被爆炸产生的高温活活烫死。而这次的火山喷发，光是火山灰就窜上了2万米以上的高空，甚至引发了6万多次的闪电。据说，就连远隔2300公里的新西兰，都有人听到了音爆，闻到了空气中飘散的硫磺味儿。这也导致了汤加当地10多万人受灾，道路和桥梁都毁坏严重，空气中弥漫着大量的火山灰，灰茫茫一片。其他国家的救援物资也迟迟无法送达。在威力如此巨大的火山爆发面前，无数的海洋生物将失去生命。汤加火山位于海平面以下的浅海区域，但是火山爆发喷出的岩浆却无法被熄灭，因为岩浆的温度太高了，在喷发前就可以达到650到1400度。尽管海水能够将岩浆的外壳浇灭，但是内部的岩浆却并不会熄灭，仍然维持着300到400度的高温。这些高温的岩浆在海洋里四处漂流，使得海水迅速升温沸腾，所到之处都被烧成开水。那些来不及逃走的海底生物就会被活活烫死，而珊瑚等不会移动的生物将会被烧成焦炭。同时，火山喷发会产生大量硫化氢、二氧化硫和二氧化碳等有毒有害气体。当岩浆从海底喷发时，膨胀的有害气体会快速扩散，造成海水中溶解的气体达到饱和，空气中的氧气就很难溶于海水，最终就会造成海底生物大量窒息死亡。另一方面，火山爆发产生的火山灰中含有大量矿石碎片和火山玻璃，在巨大的冲击波带动下，这些火山碎屑流可以达到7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，让生物的肌肤瞬间被切碎。所以，想要在海底火山爆发下存活下来，没有点特殊能力是不行的。虽然在自然灾害面前，生物显得如此脆弱和渺小，但是海底火山喷发未必会杀死全部海洋生物，其中不乏会有一些顽强的生命会逃过一劫。想要在火山爆发下存活下来，首先必须要能够解决高温的问题，这对于绝大部分生物来说完全是不可能的。比如说，海洋中的鱼类基本上都无法扛住100度的高温，更别说300度了。但是科学家曾对发生过火山喷发的海底火山口进行过探索，发现在这些火山口附近生活的生物群落其实并不少。在海底火山的中心喷发区，火山口经常会喷发出一阵黑烟，其液体温度可以高达350度。这里的环境往往一片漆黑，而密密麻麻的白色盲虾和海葵附着在附近的岩石和地面上一动不动。盲虾看上去像虾也像螃蟹，而且全身的外壳呈灰白色，仿佛石头一样，所以又被叫做毛铠甲虾或雪人蟹。我们平时吃的虾只要热水煮一下就会变红，而盲虾却可以在上面长期觅食和生存。那么盲虾与普通的虾究竟有何不同？为何它们能够在这样的高温中生活呢？尽管火山中心喷发区喷发出来的液体有350度的高温，但其实盲虾的背上长有一个发光器，当热流涌出的时候，光线发生了变化，就会提醒白色盲虾迅速躲避热流，避免与这种高温直接接触。
而这些热液与海水混合后，温度会逐渐下降到100多摄氏度，也就是盲虾生活的区域了。不过即使是100度的高温，也依然不是盲虾能够直接承受的，这主要得益于生活在这里的嗜热菌，它们体内含有一种能够在高温下保持正常生命活动的活性酶，能够抵抗120度的高温，而嗜热菌往往会附着在盲虾的身体上，帮助它们抵抗高温。同时盲虾体内也存在一种冷水系统，让自己吸入体内的水温迅速下降。但是除了能够喷发出高温热液外，活山口还会喷发出甲烷和硫化氢气体，甲烷也就是天然气，硫化氢气体则有剧毒，会取代氧气进入生物的呼吸系统，最终导致生物窒息而死。那么这些生物又是如何在毒气中实现正常呼吸的呢？生活在这里的盲虾和海葵体内有一种非常独特的可溶性血红蛋白，这种血红蛋白对硫化氢气体有极强的吸附力，可以约束硫化氢气体分子，同时它们能直接把毒气运输到有嗜热菌寄生的器官里。嗜热菌不仅能抗高温，还能吸收硫、氢和二氧化碳获取能量，维持正常的新陈代谢，所以说嗜热菌和盲虾几乎是共存的关系。而海葵目动物看上去很像花朵，但其实是捕食性动物，有些海葵本身是透明的，会产生黄褐色、红色和绿色等色彩，这主要是靠共生藻和本身的色素生成的，因为它主要还是利用光合作用来提供自身所需的能量。除了这些小型动物以外，在所罗门海底的卡瓦奇火山，科学家还观测到了一只双髻鲨，它不仅不怕高温，还会时不时游到火山口上方最高温的海水去嬉闹，完全不把高温当回事。对此，有的科学家认为，这条鲨鱼的内部结构可能发生了变异，形成了类似于嗜热生物的特性，比如细胞膜中饱和脂肪酸的含量较高，有独特的耐高温蛋白质等等。实际上，在海底火山口附近发现的生物种类远不止这些，其中包括古细菌、嗜热细菌、管状蠕虫、双壳类的蛤和贻贝、腹足纲的软体动物、甲壳类、节肢动物、须腕动物、棘皮动物、环节动物、脊索动物、脊椎动物等在内的丰富多样的生物群落。新发现的生物种类已达十个门、500多个种属，可见它们已经适应了火山附近的生存环境，所以在火山爆发中存活下来也不奇怪。不过这些生物也无法在高频率的火山爆发中确保完全存活下来，如果汤加的火山爆发仍然持续，那么即使是这些生物也难免死伤惨重。而这也不是汤加火山第一次爆发，在2009年、2014年、2015年甚至2021年12月份都有不同规模的爆发。据悉汤加火山还在持续不断的爆发当中，有专家推测这可能会持续数周甚至数年之久。天灾无情人有情，让我们一起祈祷汤加人民渡过难关，汤加的海底生物能逃过一劫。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评论加关注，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